可但凡我一喝了酒，尤其是那个进口的，那完了，那就跟开飞机似的，总打呼噜，怎么办？中。2. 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刚才咱们说音调变高了，是因为气管受到了严重阻塞，那就是格局小了。那要是打着没声了呢？那要不然就是格局打开了，那要不然就是格局闭死。当我们一宿多次出现气管的格局小到气流量低于20%或格局封闭持续10秒钟，就要考虑是不是阻塞型呼吸暂停综合征的问题了。那我再给大家听一下这个模拟的鼾声。那有没有似曾相识的同学呀？那怀疑自己经常呼吸暂停的宝友们，那没事呢，多找几个好朋友啊，在枕边听听，求个标准差标准误啥的。那如果是好朋友比较匮乏的宝友们，就要多注意一下，是不是经常会在睡觉睡着胃里开始反酸水，或者刚睡醒的时候嘴巴极其干，再或者睡了一宿，白天还是感觉没睡醒乏力等，这些都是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主要表现。那关于临床上诊断该病的金标准就是多导睡眠图，会有个机器在你睡觉的时候给你带上。经常有上述情况的宝友们一定去检测一下。那呼吸暂停综合征给我们带来的危害远不止这些。那你想想，你气管都严重阻塞了，你都没根儿了，氧气经常供不上来，代谢的二氧化碳也排不出去，那你不病你还能跑了你吗？那最基础的套餐也得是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，升级套餐就是高血压、冠心病、糖尿病以及慢性肾病等。那帝王套就是在你睡眠中直接就心源性猝死了，那时候你打120都没用了，你直接96144吧。那为了避免这些可怕的疾病进一步的发生在我们身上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讲一下3. 打鼾的治疗。A. 一般治疗。虽然说咱们大部分小人还没有达到上述的呼吸暂停综合征呢，但我认为即使是良性打鼾，它也是阻塞了气管了，那能不阻肯定更好啊。我们可以在平时生活中对其进行一定的改善。首先，睡觉时候尽量保持侧位，因为阻塞气管大部分原因是由于平躺时重力的作用，那让你那个软腭小石头塌陷导致的。其次，戒烟戒酒，由于抽烟的时候经常会容易引起嗓子发炎、水肿等问题，那不就给你本来不宽裕的气管更添堵了吗？那关于戒酒，我自己就有这个话语权。我平时睡觉就群众们反馈呀，呼噜声不太大，可但凡我一喝了酒，尤其是那个进口的，那完了，那就跟开飞机似的。那我睡觉时有个外号，中国机长。那这个机制就是酒精容易使肌肉松弛，更容易塌陷，阻塞气管。然后就是减肥，大家看一些胖宝们呢，是不是打呼噜的几率更高？可能是脂肪分配不均匀，比如正好堆积在颈部了，那不就给你气管挤窄了吗？还有个关键点，就是脂肪要是都堆积在了胸部，那就不是打不打呼噜问题了，就直接压缩肺部的容量，就更容易导致呼吸暂停。